这个蒲烧啊，大致的颜色都是枣红色或者金红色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做的是蒲烧鸡腿，来，用心做好菜，吃出健康来。小琵琶水四个啊，这四个是一斤二的呀。用这个厨房剪刀啊，把这肉这样剪开，切骨头啊。哎，肉这么一拉就下来了，把剪刀这个尖插进去，非常好干活啊。横的用刀洗一下花刀，甚至原料的五分之四，哎，这样就行了。皮层是一公分大小的网格状的花刀，葱姜放到盆里搓，用手搓那么五六下，发黏了。这个时候呢，就可以加入盐、鸡精、酱油。把这个盐、鸡精尽量给它化开，多抓一会儿啊，看看啊，这汁儿和这个酱油有多少？哎，这样，还稍微少一点，来，再来上一点。好了。来，朋友们，咱再看啊，再摆上。朋友们看一下啊，胡椒粉往上撒上点，哎，这样就行。哎，这个味儿非常棒，没有胡椒粉这个菜是不可以的啊。腌味多长时间呢？5至6分钟啊，最多不超10分钟。好了，看啊，这是个紫色的圆葱，这个呢，我准备码个金鱼儿。金鱼的尾巴展开，好了，就这样，鸡腿。把粉呢拍均，先煎皮面，火呢不宜过大啊，看一下这样就可以。小火煎至上色，朋友们看一下啊，看一下这颜色怎么样，还可以。朋友们，咱看一下啊，这个面怎么样？哎，稍差一点。接下来咱们开始调汁儿，来一两水，15克酱油，15克白糖，鸡精。蜂蜜15克，一共呢是2两水，少加点番茄酱，调一下色。这个不用加盐了啊，主料呢盐给的够足了。现在我们看一下。肉熟了没有？啊，这一动就知道发硬了。
这个肉啊，这是说明啥呢？熟了。现在呢，把这油往上滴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看啊，就留这些油就可以。水果呢，往上调一调，多调。好了，好了。这个香味一上来，最好的蒲烧汁儿下锅，盖上盖，让这个汁儿起成黏泡啊，再收一收，你看好看不？哎，现在呢可以这样啊，咱们感觉一下。把这个汁儿往上一撩，一看好看，哎，就可以关火了。看看，哎，这就行了。来，朋友们看啊，现在呢，我们要把这个改下刀，装盘。把余下的汁儿浇在上面就可以了啊，少浇，别浇太多。最后，哎，点缀上小香葱叶，哎，绿豆糊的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朋友们来看一看这个蒲烧啊，大致的颜色都是枣红色或者金红色啊，金黄色。咱们的呢是属于这个挂的金红啊，就叫金红色吧，或者叫银红色。质地呢就是滑嫩啊，滑嫩而不柴啊。你要是说你煮出来那个时间长了，它会很柴的。煎的时间呢也不要过长啊，熟透为止。非常滑嫩，咸鲜微带甜口，这个微带这个甜口要比红烧肉那个甜要大得多啊。我说吧，大甜、中甜、小甜、微甜啊，这就是小甜口，吃的非常好吃啊。但呢第一口能吃出盐味儿的啊，不能甜的吧，第一口就把这个盐味儿给盖住了，那就太甜了啊，就进入到中甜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有什么需要呢，在我最新视频下方留言，谢谢诸位观看。